上班妈妈给1岁宝宝1周辅食备餐，辛苦1小时，轻松1礼拜。Hello， 宝妈们，又到了1周1次的辅食备餐。那本周的辅食备餐呢，还是以馒头为主。最近的济南真的超级热，那本周用绿豆，然后搭配3色藜麦，给宝宝做一个消暑的馒头。那还有一个烤的贝贝南瓜，这个的话就不能放到冰箱了，这个是现烤现吃的。还有一个造型非常可爱的饼干馒头，还有一个蒸的蓝莓蛋糕，这个的话，特别蓬松暄软，宝宝没有牙的话也特别适合吃。我们先做蓝莓蒸面包，食材的配比我放到视频开头。这次又安琪的耐高糖酵母。揉好的面团给它盖上保鲜膜，醒发1个小时左右。证明面团现在粘手很正常，可以手上沾点水，然后把它再整理一下形状。面包里放上点宝宝喜欢的果干，也可以不放这个，随自己的口味就可以了。洗好的3色藜麦全部倒入煮锅中。给它醒发至体积明显增大，然后我们再包上豆沙就可以了。饼干小馒头，这款是宝宝超爱的一个馒头造型。先准备黄色面团，揉好的面团给它醒发1个小时左右，再准备个白色的面团。面粉的比例有点少，再放1勺面粉。其实济南的天气已经很热了，但是家里的话还是得开空调。家里室温的话一般在26度左右，这个面团的话还是得醒发1个小时左右。本期所有的辅食就都做好了，最好吃的就是这个藜麦绿豆包了。饼干馒头的样子，任何一个小朋友都不会拒绝。